这对情侣前一秒还在你侬我侬，下一秒却因为谁吃西瓜尖的第一口打了起来。男人掏出一把钢锯，直接锯断了女人的胳膊，一边拉一边还嘿嘿笑。楼下一个杀手冷冷地盯着楼上，准备时刻干掉2人。原来女人已经结婚30年了，她的老公买通了一位杀手，想尽快杀死这对勾骨男女。只可惜杀手的动作有点慢，女人让阿三提前一步弄死了。就在阿三卸胳膊的时候，外面突然传来了一阵脚步声。阿三智商250，瞬间明白了怎么回事。他拿出手机，用慌张的语气拨打了报警电话，说杀人了，让警察赶紧过来。紧接着，杀手走进室内，却发现目标人物已经凉凉。咋回事儿？难道有人提前接单了？他刚要打电话跟客户确认一下，一群警察便火急火燎地冲了进来。完了，这下BBQ了，跳进化粪池也洗不清了。就这样，一代传奇杀手被关进了5道沟监狱。进了牢房，男人一